Hello，你们在吗？如果有一天我再唱一个高音了，你们还在吗？如果有一天，好像没有办法，就是成为你想象中的那个所谓的更好，你们还会在吗？放心啦，但是无论如何，我都非常感谢你们来过，也谢谢你们在，因为我们都是光，我们以光相负。泪洒演唱会，周深泪目，惹哭了全场。猜到了开头，没有猜到结尾。开开心心的一场演唱会，众多的声迷笑了，周深笑了。然而笑着笑着，周深哭了，声迷也哭了。周深在演唱会上唱起了歌迷写的歌《以光相负》，眼中不禁泛起了泪花。逆风飞翔，不负光芒万丈。那个时候还是个不起眼的小男孩，但是他那么认真，那么青涩，那么干干净净的在台上唱歌。首先为周深在北京开感谢专场限定演唱会圆满成功举办而感到自豪。其次，黑通稿来得比想象中要快，看了一些别有用心的人将周深的北京演唱会歌单换了一种分类解读的方式去恶意抹黑。通稿内容大概想黑的点其实就两个 ,OST 和翻唱。突然想起来一句话，所有的事情关键在于解读，看你准备往哪个方向想，往哪里诱导。深深终于火了，嗓音很特别，百灵鸟在唱歌，真的百听不厌，越来越觉得周深是个小天使，感叹周深真的太厉害了，周深说过，他很喜欢一句话，万物皆有裂缝，那是光照进来的地方。这是因为他是一个坦荡的人，愿意给温暖世界的人。换一种方式给买通稿的人来解读裂缝，恰如他们的龌龊内心一样，会有直往阴暗处走的说辞。2023年7月25号，周深出道9周年，
这次是为了感谢喜欢他音乐的歌迷九年的陪伴，他提前九天官宣九周年演唱会，还特别的注明这是一场限定的演唱会。九年感谢，那就一定是九年足迹的最优代表作的作品。从卡布的 TikTok 到出道的欢颜，还有属于周深的第一首歌曲《玫瑰与小鹿》。周深工作室成立，拥有自己版权的《化身孤岛的鲸》，周深跟歌迷道晚安的《不想睡》，周深自己创作的第一首歌曲《可他爱这个世界》，当然周深的《大鱼》《花开忘忧》《光亮》等都是他的成长的足迹。至于是否 OST 是否翻唱，并不能成为抹去一个优秀歌手作为演唱是否优异的障碍。OST 歌手们不比创作歌手，资源基本靠甲方给，而周深目前是 OST 市场最受甲方青睐的歌手。很多原本可以有资源的歌手们，现在少了很多资源，或者干脆没有资源，挡了别人的道，自然就会被抹黑，因为站在了对立面。九年他从不自信的卡布，到走到台前请老师听自己的歌声是否适合舞台的周深，再到将人世光亮的呈现出来的璀璨冒险人的周深，完成了从胆小鬼到孤勇者的蜕变。他的音乐之路才刚刚开始，大家一定能够看到站得更高的优秀且强悍的音乐人周深。演唱会央视六公主亲临现场，六公主说世界之大，她不再是曾经的周深，走走停停她依然是不变的周深。是的，她可是周深啊，是赞许，是欣赏，更是信任和信赖。周深所有的美好期许尽在不言中。今天我也会为他们的舞台感到有一点点可惜，因为我知道他们彩排的时候其实会更好，状态会更放松或者更自如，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你去遇到一些错误，或者在舞台上你觉得自己的一些小错误，那个其实是你的宝藏，你不能够让他白白的去做了这个错误，你要让这个错误，要让他有错的价值。即使刚刚深深老师说话的时候，就本来一点就是那种很难过的都没有，但是因为老师说了，就是你看过我俩的彩排，觉得彩排那个会非常非常的完整，那一瞬间就特别像朋友来问我你没事儿吧，我朋友来问反而对放下了一些对要求。你今天有注意到其实玉子在舞台上哭了吗？哦，是吗？就是你讲完话之后他就哭了。 PD 就问他就是为什么会哭，然后他说的是其实我没有觉得华商或者是麦克捡没有捡到麦克是一件很多大的事情，他觉得你像一个朋友一样在关心他，然后就哭了。好感人啊，我也想哭吗？我不知道哎。啊，这段话对我是一个重击。不知道啊。所以就是你会跟舞台歌手们有交流的话，你会啊，我解答不了这一句话，但是刚才是一个重击。我希望他们好。哇，谢谢鱼子。啊哈，好感人啊。啊，他怎么这么感人？你就会觉得突然，你会觉得玉子是一个很理性，把自己关在一个小空间，关在一个自己空间的一个人。然后他突然开始投射出，向外面好像愿意去打开他自己那一扇心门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意外，就是哇，怎么会有这样的改变？哦。